胡家鸳鸯汤的胡家凤爪。这里边全都是调料，没有放任何的水，那个大骨的棒都去掉了，只有这个前爪着。酸辣爽口，巨好吃。这小骨头也是很烂乎，不醋也行啊，然后特别干净。相当入味的。我这剩半桶了，一直剩半斤了。一斤装也能装一盘，挺多的。真的绝了。老好吃了。这个爪都是不好发的啊，没有添加剂啥的。